那么作为他本人来说呢，就是罗莎卢森堡在大学期间呢、就已经开始阅读马克思恩格斯的著作，参加了这个波兰工人运动。1889年呢，因为这个波兰实施白色恐怖，所以罗莎卢森堡呢就流亡了瑞士。然后呢，在这个1890年呢，他就进入这个苏黎世大学。在苏黎世大学呢，他攻读了哲学、生物学、数学、法学、政治经济学，钻研了马克思主义的理论。到1897年，罗莎卢森堡就大学毕业了，就是并且以这个波兰工业的发展的论文获得了博士学位，获得博士学位。和他那一批去的，他是第一个获得这个博士学位的，获得博士学位的。那么在这个时期，也就是他在这个苏黎世大学，也就在瑞士上学的这个时期呢，他结识了一个波兰的革命者，就是尤基西斯。尤基西斯后来他们在一起生活了很长时间，后来最后是分开了。他们这个一直这个没有结婚呢，因为这个罗莎卢森堡当时为了进入这个德国的时候，就后来当时进不去，就说一定要有一个身份才能进入德国，所以当时那个德国有一个革命者就给他帮忙，就把自己的这个儿子啊，就跟他两个人有一个假结婚，就在教堂里面举行了一个婚礼。然后就说他这个罗莎罗森堡是他的儿媳妇，然后就进入了这样一个德国，以这个身份。实际上他们两个出了教堂以后就分开了，因为有这样一个婚约了，所以这个罗莎罗森堡呢就没有办法再结婚了。后来一直到这个就是这个小孩后来长大了，他自己需要有婚姻的时候，这个罗莎罗森堡才跟他解除这样一个婚约。他有这样一个过程，所以他就在当中呢，他就是跟那个尤基西斯在一起啊，尤基西斯在一起。所以他有的人说是这个罗莎卢森堡很浪漫，他是不是这样的，就是他这个实际情况就是当时主要是为了进入这个德国革命，后来他成了这个德国这个共产党的最主要的领导人。那么他同时呢也跟这个俄国的革命者普列汉诺夫、阿克雪里诺德、查苏利奇他们这个都结识了，就是俄国的当时的劳动解放社啊，因为也是在这个瑞士当时也是成立了啊，就是成立了，所以他们都在一起。所以呢，并且呢，他还这个和这个约基西斯两个人一起创办了这个《工人视野》这样一个杂志。到1898年呢，他就迁居德国，就也就是他拿到这个博士学位的第二年。他就当时这个学位下来以后，他就到了德国，参加了德国社会民主党的活动，后来成为德国社会民主党的左翼领袖，也是德国共产党的创始人和领导人之一。就是说什么呢？就是当时因为这个德国社会民主党里面，德国共产党是从德国社会民主党里面分裂出来的，分裂出来是德国社会民主党的左派。那么罗莎卢森堡呢，就是这样一个左派思想家。到了1905年，俄国革命爆发以后，罗莎卢森堡就回到了这个波兰，领导波兰起义，后来就被捕入狱。在这个后来获释以后呢，他又回到德国，然后继续领导德国运动。在这个德国的社会民主党里面，在这个时期啊，他创办了，就是说这个和这个尼普克内西他们一起创办了这个党校。在党校里面呢，他担任教员，就讲授了政治经济学。那么在这个里面呢，他就完成了他最著名的论著《资本积累论》。资本积累论，因为这个1919年的元月，也就是我们说这个，因为他参加这个工人起义被捕而牺牲了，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所以是在元月15号的时候，那天他就被遇害了。那么这是他的一个生平，可以说。罗莎卢森堡的这样一个革命生平呢、可以说是在实践上呢是没有任何非议的。那么在理论上呢，他写了大量的著作和论文，其中最主要的有《社会改良》还是《社会革命》。《社会改良》和《社会革命》呢，主要是对白恩斯坦的批判，也是最早对白恩斯坦产生批判的。由于这样一个《社会改良》和《社会革命》的这样一个发表，使罗莎卢森堡登上了这个理论家的这样一个得到的理论家的这样一个称誉，得到理论家的一个称誉。在之前呢，就是说人们一般的认为呢，他是一个这个工人运动的实践家。
而后来呢，由于写了社会革命和社会改良，社会改良还是社会革命以后，就在理论上对伯恩斯坦的这个思想做了一个系统的这样一个批评，提出了他的这样一些很多的理论观点，所以他成为了这个理论家。后来他写了这个俄国社会民主党的组织问题、群众性罢工、党和工会、民族和自治、民族问题和自治、资本积累论、社会民主党的危机论、俄国革命、马克思主义的停滞和进步等等。那么在这样一些著作和论文当中，卢森堡结合十九世纪末至二十世纪初西方资本主义的新变化，研究了帝国主义现象和俄国革命，创新了马克思主义理论，同时呢也对伯恩斯坦的修正主义展开了积极的理论批判，积极理论批判。所以呢就提出了他的这样一个理论问题，就是说他就成为了一个著名的马克思主义理论家。别人就评价，就是说一般的，就是说就是说整个的第二国际以及后面的思想家评价，就是罗莎卢森堡是第二国际里面最富有激情、最富有创造性的思想家，最富有创造性的思想家。那么在这个卢森堡的生平和他的思想的历史影响当中，他和列宁的关系是至为重要的一环。卢森堡在生前的时候啊，和列宁的关系是非常的密切的，他们曾经有过很多的合作，在对伯恩斯坦的批判上，在对这个反对这个修正主义的这样一个坚持无产阶级革命的这样一个路线上呢，他们有过很多的一致性，有过很多的交流，也有许多这个共同的见解，并且呢在这个实际的这样一个斗争中呢也有过密切的合作。但是呢由于所处的历史背景不同，也就我们刚才所说的，他们又在帝国主义和无产阶级革命、民主自治、社会主义民主和专政以及俄国革命的政策和策略等一系列问题上发生过激烈的争论。那么卢森堡呢也因此受到了列宁的批评。在1922年2月，这个列宁呢在他生前没有发表过的政论家杂记当中啊，针对保尔莱维站在穆斯维克的立场上对待这个卢森堡的著作呢，而对卢森堡做了一个评价。他说保尔莱维现在特别想在资产阶级面前，因而也是在资产阶级的代理人第二国际和第二半国际面前大献殷勤，所以他再版了罗莎卢森堡的那些恰恰犯有错误的著作。对此我们可以用俄国一个很好的预言来的你的两句话来回答：鹰有时候比鸡飞得低，但鸡永远不能像飞得像鹰那样高。罗莎卢森堡在波兰独立的问题上犯过错误，在1903年对莫斯维克的评价上犯过错误，在资本积累的理论上犯过错误，在1914年7月犯过同普利亚诺夫、王德威尔德、考茨基等一起主张布尔什维克和莫斯维克联合的错误。1918年在监狱里所写的著作也犯有错误，不过他已经在1919年初出狱的以后就纠正了自己很大一部分错误。虽然犯了这些错误，但他始终是一只鹰，不仅永远值得全世界的共产党人怀念，而且他的生平和他的全部著作，德国共产党人延缓了他的全集的出版太久了，他们在艰苦斗争中遭到空前惨重的牺牲，也只能使他们在某种程度上情有可原。对教育这个全世界好几代共产党人来说都将是有益的。他罗莎卢森堡说，1914年8月14号以后，德国社会民主党已经是一具发臭的史诗，这句名言将和他的名字一起载于世界工人运动的史册。这是列宁呢、对罗莎卢森堡的一个评价。那么在这个里面呢，就是说罗莎卢森堡啊，就是在他这个在他们的这样一个争论上呢，他说了罗莎卢森堡的错误，但是呢作为一个革命者，他对罗莎卢森堡，列宁对罗莎卢森堡啊是持肯定态度的。他这个里面讲的一个就是1918年在监狱里面所写的著作也犯过错误。这个写的是什么？就是实际上就是关于他对这个俄国的这样一个民主，特别是对当时这个苏维埃这个封闭了这样一个杜马
那个杜马就是他们的议会嘛，他是持非常这个否定态度的。这个他就认为啊，他是真正的这样一个民族呢，就是不应该把这个杜马给封了，不应该把杜马封了。他说他是人民群众啊表达自己意愿的一个唯一的场所，唯一的场所。就说这个，就说尽管这个，他就说相信了人民呢、啊、能够自己教育自己，自己教育自己，而不能够呢，他反对布尔什维克、啊、把这个杜马，就是把这个议会给封掉了。他认为的这个一个社会，他的这个蓬勃的生命力啊，应该是来自于应该是来自于这个群众啊，对这个社会的这样一个参与，社会的参与。后来呢，他说1919年的时候，他因为他这个时候对这个德国的民主呢，他是持这个布尔什维克的民主是持一个否定态度的。后来出狱以后呢，他又认为呢，就是做了一个检讨，他就说这个当他看到了这个俄国当时面临的这样一个战争环境非常艰苦的环境以后，他就认为自己的当时的这样一个想法呢太理想化了，太理想化了，所以他认为这个布尔什维克的这样一个做法是对的。但是他就说了，这是在暂时，如果在正常的情况下，在正常的情况下，这个社会主义民主呢还是应该按他所设想的一个模式。所以列宁在这儿讲的，不过他已经在1918年底1919年初即出狱以后纠正了自己的很大一部分错误，就是指的这样一个观点，就指的这样一个观点。所以我们把这个地方讲一下。那么卢森堡的这样一个理论创造的一个独特性呢，我们说了、啊、它也对西方马克思主义产生了巨大的影响，巨大影响。所以我们呢主要的要介绍它的这个总体历史辩证法，这在一个资本结论论和帝国主义理论，再一个它的政治哲学，三个部分。那么首先呢，我们看一看这个罗莎卢森堡的这个历史辩证法。就说这个历史辩证法呢，可以说是罗莎卢森堡对马克思哲学的一个定义，那么也是他本人的这个马克思主义哲学观。那么我们现在要了解的啊，要了解什么呢？就是卢森堡为什么要研究历史辩证法？就是他这个时候为什么要研究这个历史辩证法？他的辩证法和马克思的辩证法之间的这样一个一致性和差别在哪儿？一致性和差别在哪儿？我们说了，就是罗莎卢森堡研究马克思的辩证法是为了批判白恩斯坦。白恩斯坦，那么白恩斯坦的一个基本观点，对马克思思想的一个基本观点是什么呢？就是马克思哲学当中所有的优点都是他自己创造的，都是他自己创造，而他的哲学的缺点都来自于黑格尔的辩证法，都来自于黑格尔辩证法。所以修正马克思主义哲学的任务呢，就是要消除马克思哲学当中的黑格尔因素，黑格尔因素。那么白恩斯坦这个观点的实质，因为这个马克思强调，马克思为什么要强调黑格尔的辩证法啊？这个辩证法马克思说本身呢、啊、就是批判的和革命的。这个马克思强调黑格尔的这个辩证法，我们知道前面讲了，黑格尔的辩证法它本身就具有批判性，具有革命性。所以这样一个观点呢，引入马克思强调他的黑格尔辩证法方面呢，刚好是强调这个哲学里面的它的一个革命的这样一个方面，包括这个辩证法呢，它和这个实证主义啊，它是不一样的。比方我是这个一个分析哲学，我去分析的时候，我可以把你辩证法呢，把它全部都瓦解它。你们可以看一看这个分析马克思主义啊，他在讲的时候，他就会说，这个经济基础决定上层建筑，它怎么去决定呢？是吧？这个经济基础的关系它怎么去决定呢？上层建筑反作用经济，它怎么反作用呢？它实际上这个东西啊，它是什么？你是用辩证法来说明的。你是用辩证法说明，辩证法说明是什么呢？就是说要用一种我的观念如何变为行动，我的观念呢、啊、如何变成行动？他为什么要强调这个理论呢、啊？对实践的这样一个作用啊，强调这个上层建筑对这个经济基础的作用，那就是什么呢？我用革命的方式解决我的问题，也就是说，你用这个理论的问题啊，来指导你的思想。所以在辩证法里面呢，实际上它有一个行动的概念在里面，就是指导你的这样一个行动。所以不管怎么样，它是一种革命的。那么按照分析的马克思主义，它就会强调，你这个里面呢、啊，你不是有一个问题啊？就是说，实际上你在生产力和生产关系里面，你出现了一个跳跃，就是在理论的逻辑环节上啊，你连不上去。
你怎么你这个经济基础怎么去决定上层建筑？它是两个独立的这样一个部分，你怎么去决定呢？实际上你在这个里面出现了一个跳跃，所以应该是消除这样一个跳跃。所以分析码字实际上就是把这个辩证法给消解掉。那么作为这个辩证法赞成马克思主义辩证法的人就认为呢，我在认证这个辩证法的时候，就是强调我的思想对我行动的这样一个指导意义，强调行动指导意义。所以强调辩证法，不管是认证这个经济基础和上层建筑的这样之间的这个辩证关系，还是说这个讲上层建筑对经济基础的这样一个反作用关系，只要是你用辩证法来连接的，那么它都包含着一个行动概念。所以我们讲，凡是赞成马克思的这个辩证法思想的，他最后讲到都要讲到行动和政治这个概念。这就是为什么葛兰西在他的这个讲辩证法的时候，讲马克思的这样一个思想的时候，他其中要把这个政治行动作为他的这个实践概念里面的一个很重要的这样一个范畴，很重要的一个范畴。所以呢，这个白恩斯坦就认为，他说，所以他就根据这个，他就说，这个马克思啊，实际上呢，他所有的革命结论都是因为他有辩证法造成的，有辩证法造成的。所以他就要求呢，消除这个，实际上他反驳马克思的这个所有的这样一个理论错误啊，他的观点需要修正的，都是因为他来源于辩证法，黑格尔的辩证法，所以就要消除黑格尔的辩证法。那么为了这个反驳白恩斯坦的这个观点，强调马克思哲学中的革命观点，所以罗莎卢森堡就特别强调马克思主义哲学当中的黑格尔因素，黑格尔因素。这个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这个题回到马克思，回到马克思这个概念的确切含义是什么？为什么在这个从19世纪，实际上最早提出回到马克思的，回到马克思的是这个卢森堡。卢森堡为什么要提到回到马克思呢？他主要是反对白恩斯坦。白恩斯坦，我要修正马克思，是吧？你这个马克思的这个革命结论已经不行了。那么卢森堡为了强调革命，强调马克思哲学本质上是革命的，所以呢，他就要回到这个马克思，回到马克思的哪儿？回到马克思的黑格尔辩证法因素。所以强调黑格尔马克思主义，黑格尔马克思主义在卢森堡那儿，在19世纪、20世纪初，在这个19世纪末、20世纪初，特别是在20世纪西方马克思主义，把它变成了就是创造一种黑格尔马克思主义形态，都是为了认证这个马克思主义哲学的这样一个革命性，为这个无产阶级革命做认证的，做一种理论认证的。所以这个回到马克思，它实际上不仅仅是一个理论的这样一个口号，它同时包含着这个整个当时的这个哲学革命的这样一个内容在里面的。就是为什么要提，为什么到70年代以后人们就不提了。这个阿尔都塞也提回到马克思，但是他回到马克思的时候，他是把马克思看作科学理论，所以都是讲回到马克思，但是他是不同的。所以黑格尔马克思主义呢，实际上在20世纪初这样一个时期发生的，刚好就是和这个当时啊这个无产阶级这样一个革命相联系的，就是他要从理论上啊做一个认证。所以我们不要光看到是讲马克思辩证法，这个讲黑格尔马克思主义，那个是什么马克思主义，不要从理论上看啊，就是说要看它的实质是什么，实质是什么。就是说，所以在这个时候呢，为了反驳白恩斯坦，这个卢森堡呢就提出，就是要研究马克思辩证法当中的黑格尔因素，黑格尔因素。但是他在强调回到马克思研究马克思哲学辩证法当中的黑格尔因素的时候呢，他又没有真正返回到马克思那儿，就是不是返回到马克思的那个自由时代的这样一个思想，而是结合新的时代发展了马克思的辩证法。所以他就提出了总体性辩证法这样一个概念，提出了总体性辩证法这个概念。那么总体性辩证法可以说在卢森堡那儿它是一个解读范式，它是一个方法，也是一个解读范式。这个解读范式呢，从这个解读范式，它首先是在哲学领域里面建立起来的，然后用这种范式又去解释了这个资本积累问题，就是整个帝国主义现象对这个全球开始展开研究。那么我们现在看一看啊，它在这个总体性辩证法里面它所要解答的是什么问题。那么首先呢，他在讲总体辩证法，就马克思辩证法本身而言呢，他把这个马克思主义啊定义为历史辩证法来说的话，他首先就是强调第一个方面，就是马克思的总体辩证法是辩证法、政治经济学和科学社会主义学说的总体。所以在这个地方呢，他实际上什么，他就把这个政治经济学和科学社会主义看作马克思辩证法的内容，
看着马克思辩证法内容。所以你的马克思辩证法不是一种概念的辩证法，不是，它不是一个空的东西，它是有它的现实内容的。他说如果要是因为当时很多人就把马克思啊这个哲学给肢解了，这个思想肢解了，它分为三个部分，马克思有哲学、政治经济学和科学社会主义，这是不是把马克思人为的肢解为三个部分？那么他认为呢，他说这三个部分实际上是有机结合在一起的，那么哲学应该是贯穿于整个，它是历史辩证法的这个历史观点，它应该贯穿于政治经济学和科学社会主义之中，就是它是把政治经济学和科学社会主义连接起来的一个纽带，而政治经济学呢是历史辩证法的历史起点和基本内容它可以说是在历史辩证法的一个现实的层面、现实层面，而科学社会主义呢是用于历史辩证法用于观察资本主义经济现象的一个理论视野，所以它在辩证法的历史辩证法是处在一个理想的这样一个层次。那么我们可以看到他这样一个说明的话，实际上把辩证法呢看作是马克思主义哲学的本质。那么这个本质呢，就他的这样一个本身来说，它是一个方法论，是一个范式，但是说它的现实基础来说，它是政治经济学。那么作为它的理想之间来理想来说呢，它是科学社会主义，这样它三个部分呢它就有机的结合起来了。这样呢就是说马克思的历史辩证法它不是一个空洞抽象的概念体系，而是具有历史性和客观必然性，就是同时呢又具有理想性和批判性的这样一个总体理论，它是一个面向未来的这样一个哲学。所以呢他就把这个卢森卢森堡啊就通过这样一个说明呢，就把这个马克思历史辩证法的结构关系呢就概括为通过客观的必然性进行历史的论证，通过经济分析进行科学的论证。那么这个结构呢就表明了马克思的历史辩证法是思维和存在、现实和理想、理论和方法的一个总体，这就避免了用这个因素论啊来考察马克思的这样一个辩证法的思想，把马克思辩证法看的是一个因素一个因素决定和非决定的关系。我们在这看的是不是有那个有机整体观的这样一个观点啊，它刚好是在什么现实和理想的张力当中啊来构造这样一结构起来的，就是始终保持着这个现实和理想的这样一个张力，这就是马克思这个辩证法的一个本质。那么这样呢他就对这个马克思辩证法呢它的这个总体性呢可以说在它的各个学科的这样一个看作是一个有机的整体。那么这个有机的整体我们前面也讲过的啊，就是说你们可以看一看我们在前面第一章里面讲的，就是序论里面讲的怎么看待马克思思想的起源问题，哲学思想的起源问题。这个起源问题我们并没有把经济学和科学社会主义从马克思的起源里面呢把它删除掉，哲学仅仅是对这个德国的古典哲学，其实马克思的哲学的它之所以创造能够超过德国古典哲学超过黑格尔，实际上政治经济学的研究还有这个科学社会主义研究是给了它充足的这样一个支撑点的，给了它整个理论的支撑点。所以这个我们也可以看到，就是说一个人的这个哲学创造，其实他是哲学家进行哲学创造的时候，他不可能是从概念到概念，他总要经过一个什么自身的知识结构的一个变化。那么可以在这样说，就是说马克思的政治经济学研究、科学社会主义研究、他的历史学研究、文化哲学各种这个学说的研究，包括这个对浪漫主义思潮的研究、文学的研究，都构成了他的一个进行哲学创造的一个知识的这样一个结构的一个调整。正是因为有了这样一个知识结构的调整，所以他才能在这个哲学的领域超过他的前人，实现这个哲学领域的这样一个变革。所以他实际上呢，对于不是说他这几个部分呢是分立的，我这个哲学马克思研究哲学的时候就说我是去超越这个黑格尔，然后研究经济学超越古典经济学，然后研究这个科学社会主义超越空想社会主义，它不是一个一一对应的关系，而所有的什么都是为了认证他的一个哲学，都是为了他的哲学。所以这个20世纪当人们把马克思看作是哲学家的时候啊，那么就是强调啊在这几个关系当中，就是政治经济学和科学社会主义呢它是构成了一个总体，而这样一个总体最早提出来的是罗莎卢森堡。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啊都要回到它的这个总体性范畴来。